电机一会儿嗡嗡响，一会儿正常又能走。车子正常骑的时候，突然来下像是有刹车的感觉，但是仪表上什么故障提示都没有。用手转动这个电机，感觉是有点沉的。把这个刹车泵给它拆掉，转动一下这个轮子。用手转动轮子，感觉还是有点沉。现在拧动电门，这个电机在上面是抖的，好像这个电机确实是有点问题。现在我们把护耳线拔掉，看一下护耳有没有故障。把这个护耳线拔掉，插到修车宝上。我们打开修车宝，看一下3个护耳，最后这个护耳指灯是不能完全熄灭。这种情况是有一个护耳有问题的。我们护耳再次插上，但是拧动电门，有时候它确实运转是正常的，所以我们怀疑这个电机里边是有进水的。我们现在把这个电机拆掉，打开看一下是不是这个电机里边进水。好，现在这个电机上的所有螺丝都拆掉了。我们现在把这个电机给它磕开看一下。这个电机打开之后，我们就看到这个电机里边确实进水了，进水还是比较多的，特别严重了已经。现在我们用这个吹风机的热风给这个电机里边给它吹干，看这个电机还能不能用。这个电机里边看来进水严重，生锈的也是比较严重的。我们用这个刷子给它打磨，然后在清理干净之后，发现这上面这个磁铁确实已经腐蚀的特别严重了。不知道这个电机还能不能正常用。我们现在把这个清理干净之后的这个电机给它装回去，我们试一下。像这种进水比较严重的电机，一般还是换新的比较好一点，有时候修好了也不耐用。今天这个电机呢，它这个护耳其实也没有损坏，只是里边进水了。我们现在只是给里边清理了一下，现在装上去看这个电机能不能正常转起来。这个电机里边清理了一下，然后装上去转这个轮子，确实感觉比之前要轻了不少。电机已经安装好了，我们现在试一下。现在看上去运转是正常的。骑着这个车子试了好大一圈，感觉没什么问题，正常的。但是骑了2天之后，这个电机又不行了。就是这个声音和原来声音还不太一样，没有原来那么严重。骑是正常能骑，就是有时候会嗡的一声，有时候嗡的一声，一段一段的就有这个声音。这种肯定是电机里边这个磁铁受损了。我们现在呢只能给它更换这个新的电机了。现在嘛，我们把这个旧的电机已经拆掉，把上面这个轮胎是没有问题的，我们需要把这个轮胎给它换到这个新的电机上面。现在把这个轮胎给它拆下来。其实它这个电机不是不能修，只是修起来成本太高了，还不如直接换一个新的。新的换上去省心又省事。如果旧的只是简单的维修一下还是可以，太麻烦了，所以没什么价值。我们现在这个新的电机已经给它安装好了这个轮胎。我们现在把这个新的电机给它装到车上，看一下这个车子有没有其他的问题。这个新电机在上面看能不能正常转起来。这个新电机装上去就是特别轻，特别丝滑，什么东西都是新的好。我们现在已经给它装好了，把这个电机的线给它接上去。这个电机呢3根象线，按原来的颜色给它接上，护耳插头直接插上就可以了。我们现在试一下，拧动这个电门，听一下这个新电机的声音就是不一样。